财神我给你，财神，我啊，一点面，因为我真够半，卡一个财神嘛死无够，所以财神半了，讲半啦，无你嘛讲别项，啊，讲别项，讲别项要讲啥物？我无够，树沙破镜头，我一个新妇人甲我照顾安尼哦，安尼较可怜啦，钱我输会了啦。你的意思，你比我未够，我某出人真水，安尼好。如果你要听别人叫报冤仇，我将我某叫秋水嫁乎你。真的哦，姐姐，安怎？因为你某已经中国的，你说你讲什么？我就说无你误会去，因为你用过啊。我的人哦，上当上，我无用人家二手的。你放心，其实秋水到我是清清白白的阿婆。听啊，姐，恁有啥物来聪明？东方我少爷伊无方便。安尼哦，阿都注视我的就对了。你想安怎？安尼我加减穷啊。秋水，无听着你讲的话，你若这样这样残忍，你当初是讲要照顾我这世人，你的结果是放我。你到如今，你竟然要将我嫁予，嫁予这种人。无听着阿母是无言无语，我生真已经死啊。我就是做袂到来照顾你，也毋过为着阮爸仔囝的冤仇，我求你，求你来嫁予伊偏恶的。阮爸仔囝是希望吃冤家，试看卖咧啦。我妈真疼我，够大病。我归世人乡人的音乐故事情，我好大呀！嘿呦喂，阿大，我咩刚刚是落去啊？从来去公堂痛过，好，我带你来准备走啊！我现在是鬼哦！啊，你鬼较早，我行到地，你毋是甲我跪到地，都免我叫。你若看到我，就一直甲我叫啊！啊，你即摆袂记你甲我叫，我都无法度通行。啊，是哦，我拢甲你叫吗？我怎收着啦？啊，有看到你呢？你跪到跪叫，一定爱甲我叫。跪到跪叫，爱甲你叫。啊，较早我有穿你的衫